好，接下来我们示范一下插入影像的移除背景。那我先在底下输入一些文字，好。那我想为了节省时间，我直接用复制贴上的方法好了。我先输入一些文字，然后把这些文字呢圈选起来。好，然后我用剪贴布复制贴上。在这个地方点选复制，快速键 Ctrl 加 C。那等一下我贴上的时候，因为我要大量复制哦，同样的文字，所以我就用快速键 Ctrl 加 V 就好。好，贴上，贴上，贴上。那我可以按 Ctrl 加 V。好，我们在下面呢输入一些文字，因为通常我们像输入大量文章的时候呢，真的会比较花时间哦，所以我就用复制的方法。好，甚至呢，我再增加一些段落好了。好，OK。那一般呢，如果说你段落的话，大概都还会有一些间距啊，所以我可以在这边呢去新增段落间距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图文的编排，点选插入。插入图片，好，我选择一个小丫丫的图片，这个是已经具备的哈。好，那么我希望白色的部分呢能够移除掉，我这边点选移除背景。对了，我在做移除背景之前呢，我可以先把画面缩小一点。好，你现在可以看到呢，已经变成两页了，对不对？当你插入图片大到一定程度之后，Word 它会自动帮你插入一个空白页。好，这边点选移除背景。等一下，粉红色的部分就是将要移除的部分。好，我们这边呢先把它放大，因为实际上呢整个范围都有需要保留的部分。但是呢，因为眼白的地方呢太接近白色了，所以也被选取哦。所以实际上呢，我们这个地方点一下，好。标示区域保留下来，不要把它移除掉。再点选保留变更，OK。这样你并不是很明显的可以看得出来它已经去背了，因为原本的背景其实就是白色。那我们这边如果把这个小丫丫的图片搬过来会怎么样呢？各位看一下，我们用滑鼠拖曳把它搬到这个地方，但这时候你会发现在这个地方呢会有一个文字插入点。这表示什么呢？这个文字目前是与文字排列的。好，Kevin 老师现在放开滑鼠，你可以发现第二段文字就被挤到第二页去了。这个不是我要的效果哦，我希望是能够产生图片压在文字上的效果啊。我在这边点滑鼠右键，从自动换行。去修改啊，目前呢是与文字排列嘛，但是我现在呢可以把它改一下。我们先看一下矩形的情况。好，选择矩形，并且把图片缩小，我们做排列。那你可以发现，它这个就是产生文绕图的效果，文字会自动绕开，但是呢围绕的范围是一个矩形。好，我们再调整一次。按滑鼠右键，自动换行。这一次呢，我换成紧密。有没有注意到？那么文字呢，它就会靠得比较近。好，如果我希望不要产生文绕图的效果哦，那为什么这个地方会切得这么齐呢？其实是因为我用复制贴上的关系，所以你看它这个文字哦，它为了保持每一个单字，因为我没有加空白的话。这个都算一个单字哦，为了要保持单字不会分开，所以你会发现在这边就不是这么自然了啊。后面这边还好，但如果说你是一般正常输入文字的话，是不会发生这个现象的啊。因为我刚才是用复制贴上。好，如果我不要文绕图，我要让这个小丫丫的图片呢直接盖在文字上的话，怎么做呢？好，这时候。我的自动换行就可以选择文字在后，好，文字在后。你看，不管我怎么搬移，
文字不会重新排列，不会有文绕图的效果。那小鸭鸭背景的部分也是可以产生透空的。好，这个就是背景移除的工具。好 ，OK， 待会呢，各位同学可以试试看。那如果说我希望这个小鸭鸭能够恢复到原来的大小呢？因为刚才 Kevin 老师在介绍重设图片的时候，点一下，它只有移除原本的色彩校正这两个功能。如果你希望这个图片也能够恢复到原来的大小的话，那你要点选重设图片旁边的三角形，再选择重设图片与大小，这样就可以了。你看，这个是图片原来的大小，对不对？只是移除背景的部分它也重设了啊。如果你还是要移除背景的话，那么这个部分呢，你就要重新再做一次。好，这个是图片工具里面的移除背景的操作，各位可以练习一下。